这种声浪是怎么发出来的？这种声浪很特别啊，只有在松油门的时候才会短暂的发出这种有节奏的声音，听起来很好听，很多人还刻意追求这种声音。那这种声浪到底是怎么发出来的？有人说这是泄压阀的声音，这种说法也算对，但只有松油门的第一时间，那一声尖锐持续的才是泄压阀的声音。有节奏的这个跟泄压阀没任何关系，这个声音学名叫 Turbo Flutter 涡轮颤振，它是涡轮叶片和回流空气碰撞发出的声音。什么意思呢？涡轮的工作原理大家应该都知道，排气端的涡轮叶片在废气的吹动下带动进气端的涡轮叶片旋转，进而实现增压进气的效果。在这个过程中有个很有意思的现象啊，空气通过涡轮增压到进气管路的时候，必须要经过节气门，也就是你脚下的油门才能进入到发动机。油门踩下去的时候呢，它们正常工作，可当你松油门的时候，节气门会马上关闭，但涡轮在废气的吹动下不会立刻停止转动，而且在节气门和涡轮之间还存在尚未进入到发动机的增压气体，前面挡住了，过不去，撞在节气门上的气体就会回流，跟涡轮叶片发生碰撞，进而产生这种的声音，这个现象就叫涡轮颤振。这样看来，涡轮颤振似乎并不是好事，因为它会冲击涡轮，减少涡轮寿命，所以专家们研发出了泄压阀。当节气门关闭的时候，泄压阀开启，积压的气体就会从泄压阀喷出去。但是有一种情况啊，即便装了泄压阀，还会有涡轮颤振发生，那就是更换了大号涡轮或者冬菇头这种高流量的进气滤芯，泄压阀就会力不从心，只能卸掉一部分空气，剩下的还会回流，跟涡轮叶片碰撞产生涡轮颤振。那想得到这种声音呢，其实也很简单，效果最好的就是改大涡轮，但成本比较高，其次是改冬菇头，成本更低，但效果没有大涡轮来的更刺激。最后就是把泄压阀堵死，或者直接拆掉，体验完了再装回去。由此我们也可以得出一个结论，速车状态下的家用车一旦出现这种声音，那大概率就是泄压阀有问题，对症下药就可以了。你看轮子视频不白看，又多了个姿势吧。